弟弟好像来了，给你们看看。弟弟刚刚到，你看，给你们看看啊！多喝点，来吧。哎呀 ，Hello Hello， 大家好，大家好。这是我老婆，是吧？你好。他妈的，我看到你我就想笑。我们饿坏了，先吃，先吃，先吃啊！我都好饿，好吗？不要抱抱你干爹。你知道你昨天说的那句话？不要抱抱你干爹。什么？我哪句话？他妈的！你说了应该而成的，我说错了，我厉害了。你是故意的吧？没有说错了。上干爹，你先吃吧，一会抱干儿子给你抱。好。先吃。我去给我朋友拿着啊。先吃，再来看你们。这哪里啊？啥？喝呀！让轮班轮回了。搬东西马上要喝酒了，等会儿让你哄我喝酒。你要雪碧还可乐？我老师带波线，我先吃饭。我带波线吗？可以，我带波线。真正没头带波。Hello Hello， 大家好。要看我进食吗？来美食主播。每人过分了，很帅。他妈的，他开的，我这手机开的胖脸，你知道吗？开了胖脸，我的脸会胖一点，实际上本人会低一点。真的过分，我跟你讲。十几美元。我先吃饭了，你多吃点哈。我跟你们说，广东好热啊。我下飞机差点被烤熟了，在湛江真的好热。不是，他妈的个逼的，那个好热好热。那个司机他妈的没赶上，他妈给我叫了这样。我下飞机第一件事情就是去更衣室换了一条短裤，你知道吗？我以为你知道吗？哎，我就说了，你为什么要问这句话？他妈的个逼的，因为昨天接你那个商务车才好。他妈的，他今天早上没赶过去。没事没事，哎呦，车无所谓。我跟你说，我们路上比较难受的是什么？那个司机兄弟的夹子味的味道太重了，他妈的，真的，我裂开了，你不是？然后没你了，兄弟，没事没事没事，主要是味道，车道还好，车道还好，就刚才车没安排好，他妈的个逼，我先罚了。不，上次他妈的个逼真的赔分出胜负，今天必须。啊，来，可以，上次还没分出胜负，好好讲。好好讲他妈的，有没有傻？他妈的，你他妈的，你先吐的好吧？我没吐，你鸡巴你没吐，我真的没吐。我看着你，哪里杜大强吐的？我没吐好吗？我真的没吐。你吐了？哎呀，我真的没吐。谁上次谁先溜的？是我们先。那不就对了吗？是我们先。但是上次我们真没喝多。哎，你又在装逼。我这么有多吗？你他妈喝水不喝酒？我他妈这么有多？我操！我他妈在美颜下面贼鸡巴帅。还是让你们先吃饱一点，不然一会儿真的都弄趴下了，说没吃饱，知道吗？赶紧，搞快点。您拿多少？谢谢你们。我也少一杯水，这杯怎么？刀谁？你们在说刀谁啊？刀我吗？到我过分了呀！我他妈外地人来了，吃点东西蹭个饭不容易啊，兄弟们。哎，太他妈过分了！他是太瘦脸了，太胖脸了。看一下声音的，看一下声音的。这个美颜还可以。那边下面贼鸡巴帅，我他妈也很帅啊！我是不是你们的劳动？是不是靓仔？广东话讲我系咪靓仔？系咪靓仔？鸡哥来看一下，
看一下鸡哥，鸡哥，看一下美颜下你帅不帅？看一下鸡哥帅不帅？还行，可以。看一下强哥，我他妈颜值拉满。说实话，在美颜上没有你真人好看。强哥真人好看，我们都是美颜的，这个逼真的是真人好看。你们女粉吗？裂开了。哎，还没有点，那帮子没点啊，你帮我拿一下。我们这种东西啊，来强哥聊会天，我先吃点东西。OK。你跟他们聊吧。那我爬是吗？那我走了。我那个给丫丫嘛，给丫丫。我们聊我先。聊什么？我把直播拿过去。史莱姆没来。我跟老师聊会天，聊会天，他们有点炸。真的吃鸡，你看看这一盘又一盘啊！这胖水友的这个瘦脸特效，不，胖脸特效真过分，真的。其实真本人没那么胖的。这个干嘛？给胖水友上干爹，干爹呢？该走，哎。哎，天哪！走，快点！攞瓶来，攞支，攞几支来。跟你老婆也喝一点。喝吗？我不喝，我现在还要喂奶。我可以和你喝白，我喝白开水，你喝酒，这个可以的，奉陪到底无所谓。没事，那就少一点，少一点，少一点。少喝一点。喝酒啊！阿妈那个逼的，你喝。我的超火呢，阿妈的。我昨天晚上一个人喝全场。我想叫旁边的胖水友老公，你们他妈的真的太花心了，见一个叫一个老公，真的太不专情了。不过我喜欢。这个超火的，怎么不关心的？哎，怎么回事？他妈的！哎，怎么回事呀？偷酒！哎呦！哎，大家一样，你哎，大家一样，好不好？你过分了吧？你过分了吧？你拿过来，我加满呀，我也加满呀。哎，我他妈最满呀！哎，你拿过来呀！他妈的，他妈的，去上海怎么运动的嘛？他妈的个逼的！哎，不是，就我最满是什么意思呀？你们肯定给我倒杯白开水。满着，都满。满了。哎呀，什么东西又绿了呀？真就满屏的绿了，刷起来了呗。的好吧，讲道理。看看这酒，真就吹呗。这么满。我讲一句好吧，祝这个小茄子健健康康，谢谢。潇洒一生好吗 ？OK。平平安安。好，谢谢你。现在胖水友祝干爹潇洒一生哈。什么呀？怎么带偏了？真就祝干爹潇洒一生。我服了。直接酒喝吗？就喝完嘛，哎，你行不行嘛？干，这他妈有点快，那肯定要干呀。那人家这肚子不是白喝出来的，好吗？这个怎么上酒呀？上酒呀？看小心。好了，葡萄酒怎么会辣呀？妈的，这就祝干爹潇洒一生啊！来，潇洒一生可还行吧？你们在搞什么呀？你们三个在搞什么呀？你们不等我就不喝了吧？这胖水友太他妈厉害了！我他妈喝完了，这三个你拉着烫嘴，这酒有毒好吗？哎，我感觉东国强想赖了呀！那肯定要赖了。喝完呀！你说的不是我吗？干了，一口气儿。你在曾经在养鱼啊？这他妈的！东瓜强真就吐了呗。
大哥，我操！不能喝就不能喝，真的。回回吹牛逼，回回给干翻。就一口气刮闷了，啥味儿啊？这个酒，这个酒不难受。我跟你讲，你捏住鼻子，空腹喝的呀，有点难受点。我喝好点，喝过去点，我要掉下去了。我也没说啥呀，我不赖，我喝完了，我肯定喝完了，就慢点。妈的，我跟他坐一个椅子，我要掉下去了，是不是？我都不能喝酒的。对呀，对呀，赶紧拍着东关墙，别让他赖。拍着，不要让他赖。拍着他，别让他赖。看看东关墙啊，这杯要看着喝完哈。可以啊。捏住鼻子，我们在这里。你别说对，我就知道你捏住鼻子，一口气下去。霹雳雳，那大肚子不是白喝出来的，真的。谢谢老板的超火哈，今天总算看到一个超火了。哎、谢谢老板，兄弟超火。你看你一送超火，茄子马上精神了。就我冒昧的兄弟，哎，你好，哎呀，我是阿宅，我们认识很多年了，其实我认识你，你认识我，拍个照，给他们留念一下，真的，哎呦，难得光临啊，那个空哥阿宅，还想要点拍，来了，胖哥，老板给我拍一个。拍的什么？可以吗？他们一起喝的酒还能拍照用的呀！妈呀，这助理当的真辛苦啊，真的。别急，我回头等你哈。好，走了吧。好。胖水友粉丝见面会。我告诉你。楼下已经有胖水友了，现在那里完了，胖水友今天出不了门了，楼下已经堵起来了。冬瓜墙要赖酒了，兄弟们他妈刷一下冬瓜墙，喝水不喝酒啊？你喝点汤，喝点汤。哎呀，冬瓜一喝酒就很上脸的，脸都已经红了。我很能喝的呀。不是，就这个逼，我还没来之前说又给我上一课，上次给他上的课又忘了，这次来第一杯葡萄酒都喝不了，我厉害了。给我搞杯酒。对啊，哎，不是茄子，你也闷了。有呀。啊？有呀。这是我的水，你先喝，我没喝过。你要喝你喝，你要喝你喝，要不拿矿泉水，这个太烫了，拿矿泉水。这个太烫了，我不能喝冷的。我的矿泉水。矿泉水吗？啊。一支两支。拿两支吧。要冻吗？不要冻的，常温的。你看我脸。你看我脸。谁他妈脸都红的呀？谁他妈脸都红的呀？他妈的喝酒肯定。他妈一杯葡萄酒怎么会没？这个比洋酒度数低很多的。胖水友真就吹起来了吧？这个度数很低的呀。胖水友说葡萄酒有什么好怕的？这个就十多度，听到吗？对呀。你怎么就装起来了？我知道你在酒店呀。妈妈的，你是真的垃圾。别装逼了，真的。你不要喝酒了，你喝水他妈垃圾，你喝水吧，真的。你喝水吧。哎，他也刚刚喝完呀。知道的呀，你是不就适应不了葡萄酒吗？对。为什么？不是。拍他，他妈的个逼的！拍他！你说这个逼他妈的跟我绑一块，他妈的个逼，他不喝完没意思的呀，是不是？不是来之前又跟我装。对呀。他妈的上次你们两兄弟都裂开了。他妈的昨天晚上我们两个在直播间怎么说的嘛？你妈了！啊！真的，东哥你这个口气好吗？垃圾！哎，你妈了！不要怂好吗？你为没安排，不怂。我们晚上要去喝酒，本来中午喝的，你们都不喝。第一杯满的洋酒我就理解了啊。
第一杯葡萄酒就不行了。不是啊，真他妈垃圾！我妈那里的，这个我就是安全。这样让陈一展帮你别拍我，不要那个，不要那个，不要角度，不要那个角度。我脸已经红了，我他妈在听你人家，你别你让我在听你。要打麻将去我妈那里就很安全，知道吧？哎，一定啊。林楠，你不把人当兄弟呗？你都不帮别人喝酒。你看他，你们看过我喝多少了没有？你这个怎么标的？陈一展又掏酒。谁说你没喝过葡萄酒啊？你他妈第一次到无锡来喝的就是葡萄酒。关键你们又抽烟喝酒。没事。对，我喝是可以喝，但是他的木头比较难受。你说觉得有点涩。先把你干儿子抱过来给你抱抱先。可以。你只会觉得很。贼他妈可爱，真的太他妈可爱了！我没想到，我他妈的要亲你了，他妈小心点！没想到你这颜值能生出来这么好看。我他妈颜值不差吧？我他妈的，哎，直播间的，我的颜值差吗？我就问你们。你下去一半。猫子 ，come on， 叫猫子来跟你喝。哦，我错了。I'm sorry. 没事嘛，没事。I'm sorry. 你好，王老师，你好，肖庆，听到你。毛子，你让毛子坐下。你好，毛子，你喝我的杯。毛子，你俩是不是毛子嘛？毛子，毛子，跟老师喝一杯。Okay, you together, okay? 孙子。我是他爸爸。猴子，我是他爸爸。啊，我知道。我养他妈蛇皮鱼，兄弟。刚刚一杯喝进去了呀，没了呀，人已经没了呀。猴子，冬瓜酱是真的他妈臭逼垃圾，真的垃圾。真的垃圾，我求求你喝完可以吗？他妈的，我都已经喝了一杯，直接一下，我直接一杯下去了。问你两杯了，臭杯了，他妈垃圾，两杯了，垃圾，我他妈，哎，聊天记录给他看一下，真的，垃圾，真你妈的臭不垃圾。